青春猪头少年的展子，我来了！挂满了，旁边还有一个展子，排队啦！入场券哦，它有特点，好好好。这里不能开闪光灯拍照，这是他的那个教室。这里可以拍视频的，有个脚印在那里。哇，就能听到声音，特别清晰的声音，对着我耳朵说的。取猪头少年的票了，来这个罗森里头 ，Lopi 机器换票，前卖券只要1200。罗森换的票，这里要1400，我们前卖券1200。舞さん好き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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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